我家后院猫23世之猫妈绝育记上。最近2、3年，从我家6楼太平梯俯瞰隔壁大院的平房屋顶，时常会有些新的收获。而今年4月开始的这一次，成为我介入其中最多的一次。那是4月19号，当我照例朝屋顶看去，除了平时一直在的黑猫警长，竟然多了3个活跃的小毛球。这段时间，我每天都会俯瞰这3个显然已经满月的小家伙从何而来呢？3月中上旬，北京还有些冷，它们是在哪里出生和被哺育的呢？猫妈是黑猫警长吗？这个小玳瑁基本上可以确定是小女猫了。很多人觉得玳瑁猫的样子怪怪的，不讨人喜欢。实际上，玳瑁真是一种别样且耐看的美，而且其性格之温柔可爱，实在是养猫之首选。小三花99%也是个小女猫，从这调皮劲儿来看，也许是3个中的老大吧。正和小玳瑁打闹的小橘猫，性别就不太好分辨了。实际上，时至今日，我依然不知道它是男猫女猫。阳春时节，如此生机勃勃的场面，真是令人振奋。与此同时，我也知道自己未来这段时间又有事做了，眼下就有要做的事。这视野里满是枯枝，还有一些建筑垃圾。小猫活动很不方便，也有受伤的可能，所以我放下相机，上房去帮它们打扫了一下。你看，打扫之后还是清爽了很多，小猫能更自在地跑跳，同时也更便于我观察它们的成长了。这个时候再看，我还有一个新的发现，原来猫妈另有其妙。就是它，这个黄白猫妈，去年也是在这个地方带大了一个独生子女小黄白。当时我也为他们母子上了一次房顶，那是去年的5月19号，当时我正在远远地感受他们母子的天伦之乐，然后就掉下去了一个。请慢慢观赏接下来发生的这一切吧。当我到达小猫掉下去的墙头往下看的时候，看到的是这样的场景。我伸直了胳膊也够不到它，而且它还在试图逃走，结果要么可能掉到地面上，要么可能掉到这个深不可测的缝隙里。事态紧急，也没带任何工具，只能因地制宜了。所幸房上有几根废弃的电缆外皮，软硬长度正合适，就这样把小猫顺利吊上来了。然后我用屋顶上丢弃的废砖，把下面所有的缝隙都堵上了。以后再有这种情况，至少不用再面对坠入深渊的风险了。经此一劫，这个中2的小猫能学着老实一些了吗？当然不会。转过天来，它就有了新的表演。
不要去行动。这个黄白猫妈是一位十分称职的母亲，无论去年还是今年，总能看到她在尽心尽力地照顾孩子。从相机里看到这一幕，我又上房去把这几条电缆移到了不碍事的地方，免得被小猫咬坏，伤到它们自己或影响电缆的正常使用。之后没几天，小玳瑁突然没了踪影，虽然非常焦急，但实在无从寻找，只能期盼它能够幸运吧。又过了些天，偶然的机会听到隔壁大院的保安说，小玳瑁有一天从房上掉到了他们院子里了，被院中的工作人员带回家养了，至此才放下心来。